Hello， 你好，我是莱斯，欢迎来到我频道。还记得我之前有一段时间哦，一直说我很少玩到射击游戏吗？就是 TPS、FPS 之类的独立作品，还找了一堆，像是之前玩《枪火重生》，或是要按照节拍开枪换弹的 BPM， 感觉这种还不错玩的独立小品应该不少吧？哦，前段时间就看到了那么一支《Forgive Me Father》。中文翻译名称叫做原谅我爸爸啊，没有啦，那个 father 是天父啦哦，主角是一个牧师，这是由 Five Barrel 开发 ，EC 娱乐发行的游戏。当初看到的时候，好评率非常高，长期维持在90%以上。那当时买了没有玩，而且还在 EA， 就想说等他一等。这两天要工商实况，前面有个小空档就开来玩，刚好前两天哦，4月8号的时候结束了 EA 发行的正式版，花了总共10个小时通关了主线剧情，来分享一下感想。我再也不想玩克苏鲁题材的游戏了。这款游戏好不好玩这件事情啊，真的很吃脑波。我脑波肯定是对不上了。第一天玩起来很痛苦哦，第二天渐入佳境，第三天一直在想说到底还要打多久才会结束。那因为一开始我不知道有中文版，而且想说就无脑打一下，所以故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我真的不太知道。本来是想说回头再玩一下前面哦，大概了解一下，玩没有多久就放弃了。那克苏鲁题材相关的游戏啊，故事蛮多，做的都很隐晦，甚至可能把碎片拼起来也不太容易理解。那我中后期的剧情啊，都有开中文，故事碎片都有剪。我觉得有些东西啊，跳太快，不只是剧情。游戏总长有六大关，每一关里面会有几个小关。那每一个大关的开头会有一小段动漫画，有语音。那每一个大关的尾巴会有一个头目，也会有一段动漫画。可是有时候在小关跟小关之间啊，场景跳很快，我根本不知道主角为什么从 A 场景到 B 场景。那总之剧情我是完全跳过了，我们就讨论游戏性就好。Forgive Me Father 很明显是一款 Doom-like 的游戏。Doom-like 的游戏啊，通常会有下列特征：首先是节奏很快。不论是移动速度、开枪、换弹，甚至连敌人的移动速度也不慢，玩起来绝对不会无聊，也没有什么时间抽烟的游戏。再来是武器种类很多和弹药限制。Doom 一直是很重游戏性的系列游戏，通常会利用多种枪支来让游戏有更多的变化。有蛮多游戏还会利用属性、特性诱使你使用某种枪支，例如会很快向你逼近的大型敌人，这种肯定都是要用霰弹枪来打。那一些飞在空中的敌人则会用射速快或是飞行快的武器，有的游戏甚至会有类似属性相克或是弱点武器的概念，这个在 Forgive Me Father 里面也有。而为了不要让某些武器啊有太大的优势，让玩家减少换枪攻击的欲望，通常会有较严苛的弹药限制，也就是如果你不照着优势枪来打也是 OK， 但是你的弹药会变得很吃紧。那毁灭战士永恒除了弹药吃紧以外，还利用了近战终结技可以取得弹药的方式来增加游戏的变化和爽度。那 Doomline 还有很多特点哦，像是非线性的迷宫关卡，足以左右难度的探索奖励哦，这些就不一一列举了，就大概讲一下。那题外话，我在很小的时候对一句话印象很深，印象好像 Doom 的总监还是谁说过，一个无聊的游戏哦，拥有一个超好的故事，它仍旧是一个无聊的游戏；而一个很好玩的游戏，就算故事超烂，它还是一个很好玩的游戏哦。Doom 就是那个很好玩的游戏。那我知道这句话放到现在已经不适用了，但是当时还在386、486的时代，电子游戏也才刚兴起。对于刚接触游戏的我来说啊，那段时间玩的是什么大富翁4、快打旋风、英雄榜，还有看不懂对话的勇者斗恶龙和太空战士。对于他说的这段话啊，真的是只有认同。那 Forgive Me Father 采用美漫的艺术风格，所有的敌人、物件、特效都是 2D 呈现，你永远只看得到敌人的正面，就算是敌人死掉的尸体哦，在地板上也会跟着你转。原本以为说会很不适应，但是其实不会。就画风来说啊，美术风格我是蛮喜欢的。不过因为是洛夫克拉夫特式克苏鲁风的游戏，所以画面暗的地方会很暗，亮的地方会很刺眼，这件事情啊，通常是逃不太过。这意味着我没有办法像是 BPN 一样哦，戴着墨镜打，因为有的地方哦很黑，你要拿着灯笼才看得到。而亮的地方真的是会尽量把准心移开，不要看。那克苏鲁还有一个特色，会有理智值的设定。在你不断跟敌人交战的同时，理智值会减少，越靠近 100% 的时候，画面会逐渐的变成黑白色。我到全破还不是很确定说一直维持在 100% 会怎样，可能哦不会发生什么，只是我还蛮极力的避免。通常只要远离敌人或是视线中没有敌人一段时间就会归零。那游戏系统前面有提到拥有 Doom-like 的游戏特色，它的战斗节奏我觉得算是舒服的，你甚至不需要做换弹的动作，只要你还有弹药就可以直接开枪。我觉得针对这支游戏来说啊，把弹夹系统拿掉是蛮聪明的。不过你可能也没有办法打得很快，虽然评论里面有说难度适中，可是我觉得如果不是平常就有在玩 FPS， 而且至少要是普通的水准，不然你玩这支游戏啊肯定哦会玩得有点痛苦。在故事模式中，你就是一条命，
不是说你不能死哦，死了就是从记录点重新出发而已。可是你就是一条命，过关不会有自动补血，甚至所有的弹药啊也都不会自动补，你只能在关卡里面四处探索，找秘密，找资源。那因为你永远不知道后面还有多少敌人，还有多少关卡，所以你也不敢大肆的使用你最顺手的武器。就像我很爱用杂力眼光速枪，可是如果不是危急的状况，或是打一些飞行的敌人，碰到一些比较好风筝的怪，我还是会掏出小枪来打，为的就是要让弹药平均消耗。如果不是我电动客家习惯了，弹药真的是不太够用。那除了有多种不同的枪支以外，还有技能系统，这个我大概讲一下哦。十字架是用信仰之力让你恢复生命，看起来像是扫把的那一个哦，就是洒圣水，被圣水泼到的敌人啊，会暂时性的被控场，就算你攻击他，他也不会恢复哦，就定身用的技能。圣经是短暂的无敌，最是则是在发动时间内弹药无限，这些技能都有使用次数上限。恢复的方式看起来像是充能型，而不是随时间恢复。每一种要使用啊，都会有一个冷却的时间。那里面有些技能，我觉得不太好用。例如说，虽然最是在发动的时间内弹药无限，是个省弹药的好手段，但是你光发动技能就要两秒，持续大概 2.7 秒左右，真的是省不了多少弹药，而且紧急情况也不好用。如果不点天赋的话，这个技能啊，跟废了没两样。没错，游戏还有天赋系统，而且做得算不错。你可以靠天赋点让无敌用的圣经、省弹药的最是持续时间更长，可以让十字架的回血回更多，让圣水可以控场控更久。你也可以让你的血量上限提升，护甲提高，弹药可以携带的更多，也是变相的增加弹药。前面没有提到的是，游戏也有职业系统，分别是牧师和记者，两个人的技能啊会有点不太一样，天赋也会有一些差异。更重要的，在你强化枪支的时候啊，还有分歧可以选择。它不单单是让枪的伤害强化，或是更为精准而已，它可以完全变化你枪的形态，使用不同种的弹药。例如原本从实验室偷来的枪，它使用的是电能，在天赋强化之后啊，会变成爆破型的武器，吃爆破物弹药，连输出的形态也会完全的不同。这一点我觉得做的是很有趣，我甚至到最后一章的最后一关都还有玩到新的枪，这一点在体验上啊是真的很好。不过哦 ，but 游戏有几个我觉得很严重的复合缺陷。首先，游戏不支援退点和洗点，也就是你天赋点了就点了，退不回去。如果你的枪变成了别的枪，就再也变不回来了。这一点哦，我觉得超级不公平。例如说，我原本用的 MP18 跟小手枪一样是用子弹，这把 MP18 相当好用哎，打起来又快又稳。结果我把 MP18 升级之后啊，它变成榴弹炮。榴弹炮真的很不好打到怪，弹药数又少，命中率低，还会自伤，超没有用的一把枪。那我原本会想要升级，是因为两把枪用一个弹药不合理，而我也没有任何一把消耗爆破物弹药的枪，这让我路上所有的这类型弹药都浪费了。结果没有想到变成我子弹要用双枪消耗，可是双枪不好用；我的爆破物弹药要用榴弹枪消耗，它也不好用。我能做伤害的武器就更限缩了。我觉得会改枪的形态，但是不能够退点这件事情啊，有一点恼人。那没有关系哦，我是不是可以刷关卡把等级弄高一点，让自己有更多的天赋，让其他的枪更强呢？不行，我尝试了很多方法。故事是线性的，你一关打完就是下一关。你可以重玩一些你打过的关卡，可是经验值不会算在你原本的记录档上面。这个我也是觉得不太合理哦。过关不补血，不补弹药，天赋不给洗，等级不给浓，有可能是我弄错了哦。但是我真的找不到方法，我就有几个怕不小心花了太多的弹药，导致我打得很痛苦。而且我还有点小刀天赋，把我的小刀升级成什么？升级成青龙偃月小刀，一点狗屁意义都没有。除了第一章的两三关有在用以外啊，再也没有拿出来了。那基本上这支游戏哦，尽管我不太喜欢主题，尽管我觉得天赋啊应该要有退点和重点的机制，我还是觉得游戏蛮好玩的。而且当我发现记者和牧师技能和天赋不同的时候，我是有点想要重打一次，可能是想要弥补我点错太多天赋的遗憾哦。毕竟枪会改变不给退点这件事情啊，实在太靠背了。新手哪知道哪些枪好用，哪些枪不好用，而且也不知道什么枪会跟未来的什么枪子弹卡到，没有打到二周末很难玩到完美的天赋。总之，想要买的人啊，这一支原价378哦，在4月15之前买有上架85折的优惠，只要321，这个价钱绝对是值回票价的。不过这一款有两个致命的缺点，一定要提一下。首先是它有可能会让原本不会 3D 晕的人晕一段时间哦，但是只要习惯之后就不会再晕了。二来哦是光害严重，
虽然啊，不是说每一关每一个场景，但是你碰到的时候会觉得很堵然。比起剧情，比起天赋不给重置，比起不给农等级，就算没有光敏性癫痫的人啊，也会很不舒服。那如果这两个条件有过，哦，这一支我个人还是蛮推荐的。想试试看的人，我觉得可以先买哦。注意游戏不要超过退款时间，你还有机会后悔。那影片应该要结束了，不过我顺便讲一下下天赋攻略，因为我也只有全破牧师，我就讲牧师的。可是我觉得一些概念啊，两个职业是共用的。根据我的理解，因为怪物数量是固定的，所以初期三点天赋建议直接点经验值取得，然后小刀不要点，超烂。那技能强化之后啊，应该都不错用，尤其是无敌、坠饰和补血的十字架都可以点高，增加吸弹量的腰包啊，我觉得也是不错的天赋。然后记者的相机、牧师的圣水，就碰场用的那一些哦，就算再给我玩一次，我应该也是不会点。那点数不知道点什么的时候，可以先不要点，因为你枪还没有拿到，技能没有拿到，天赋也不会开，你可以存着之后再点也没有关系。然后如果想要试试看枪你喜不喜欢，可以先找流浪汉记录之后再点来用看看。如果真的不喜欢，后悔了，可以直接自杀或是 low 档，这样天赋就会回到你点之前，一开始根本就不知道这一个。好啦，那影片就真的到这边，我是莱斯，谢谢你看到最后，大家拜拜。